大家好，我是石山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修一个小孩的玩具，它呢是按的话呢，应该是没有电了，后面还有一个开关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喇叭，然后充电的地方呢在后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充电的地方在这儿。我观察了一下呢，发现它的这个充电口坏了，这个充电口肯定要换。然后至于电池呢，我们需要拆了之后才能看一下电池是不是坏了。一个很可爱的小兔子，下面我们就拆开，给它进行一下维修。拆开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，下面应该是有卡榫。现在又打开了，简单观察一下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喇叭线断了一颗，还有就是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这颗螺丝有问题，螺丝拿下来。电池呢，就是很普通的一个电池，稍后试一下这个电池。这个的问题应该就是它的这个充电口。电池呢，估计这么长时间了，电池也没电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用万用表量一下，看一下电池有没有电。电池一点电也没有了。我们先把我们看到的问题给它修一下，就是电池需要给它充电，喇叭这儿呢需要把线焊上，还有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充电口，我们需要给它换一个充电口基本上就这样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先把电池给它拆下来，电池拆下来。拆开看着呢，感觉这个玩具呢做工还是可以的。这个电池没有补，看一下这电池时间也是比较长的了。不过我这儿没有这么大的电池，15年4月15号的电池，600毫安时。希望这个电池没有问题吧。我们稍后呢给它充一下电，然后呢就是比较简单的，给它把这条喇叭线给它弄上。这个线上好锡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焊上，不拆喇叭了。看一下能不能焊上。如果能焊上呢，我们就简单了。看一下，好，这个已经焊上了。其他的呢，就是换这个充电口了。然后我们试一下这个刨出充电口和这个电池之外能不能正常运行了。我们就用可调电源给它试一下。上面的灯亮了。我是黄广兔，是你最贴心的好朋友。这样就没问题了。我们只需要把电池给它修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充电口给它修一下就可以了。用可调电源直接给它电池进行充电。这个充电正常，说明这个电池确实是好久没充电了让它在旁边给它充一下电。然后我们修最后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这个充电口。修充电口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些东西都给它拔掉。好，开关、喇叭、灯光和麦克风。还要把下面这儿拆开。下面这儿呢是一个放 TF 卡的一个卡槽然后我们把它给拆开。其实不拆的话应该也好卸，还是拆开吧。
拆开不会出问题。好，把卡给它拿掉。最后呢，就是拆这个板子，板子给它拆下来，一个螺丝，两个螺丝，三个，四个，然后把板子给它拿下来。好，做一下简单的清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口都已经这样了，拿到旁边试一下能不能充电。这个充电口呢已经变形了啊，充电器都插不上了，所以这个充电口是必须得要换的。这个呢找了一下，没找到合适的配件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配件还是有所不同的。我这是口比较小，比较短。一般 DIY 的时候呢，做板子都做的比较小，所以买的都是这种比较小的口。但是这个插头是一样的啊，这个插头是一样的。哎呀，我们就换一下吧，不管怎么样都需要换一下。上支架，稍后呢，我需要用热风枪把它给吹下来，所以呢，声音可能大点。后期呢，我会进行处理。我们用热风枪把这个充电口给它吹下来。好，由于我的这个配件和它的这个口是不匹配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给它简单的焊上一下，然后用焊锡给它加固一下。好，给它做一下定位。好，前面这两个角已经给它固定了，我看一下后面的角能不能也给它搞上点锡。好，没问题。因为它原装的配件呢是4个角，我这个配件呢只有2个角，而且这2个角和它的这个孔也不匹配，所以只能是用锡给它焊上，给它加固。感觉还是挺结实的。好了，下面我们给它处理这个排线的问题，然后拿放大镜给它看一下。好，好，这个就都没问题了。我们给它清理一下，用洗板水把焊接过的这个地方给它做一下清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拿到旁边试一下这个充电口。好了，这个充电口呢也没有问题，然后我们就组装到一起，然后用可调电源给它试一下。因为这个电池呢还在充电，所以我们就不等电池了。试一下这套系统没有问题的话呢，等它的这个电池充满电之后给它装起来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就简单的组装一下，给它试一下就可以了。光等电池什么时候充满电，还有什么时候给它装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我看一下怎么给它试一下呀，还是需要这个可调电源呐。这样吧，我们不给电池充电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池现在它的电已经充到什么程度了。3.8伏，
将能用吧，应该是。它的电池保护应该是在3.7伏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插口呢。好了，我们把电池给它装上，看一下能不能带起来。问题不大。啊，还需要插卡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这个怎么用啊？这个。我是火火兔，是你最贴心的好朋友。好吧，好吧，这个应该是确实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电池呢，我拆下来用可调电源继续给它充电，因为板子上充电呢充的太慢了，所以只能是充满电之后再给它装起来。这个东西呢就这样基本上全部修好了。今天的视频呢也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求订阅，谢谢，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见。